约瑟夫看起精神好，我们就去盘尼基亚。难得一次看到别人照顾啊，妈对我治疗一下。丢掉目标的约瑟夫很快就将手伸向小特同学，看样子我们离椅子上就有最近，让队友们安心休息，我们去救人。对方直接开启惊吓，那不用说啊，又到了跑路环节啦。行事信号，我们想办法打在医生旁边，下面队友盘电机，等倒地后再让队友治疗。别看两个人都是倒地状态，但看着远处队友两人同时被治疗，估计监管怎么也没想到两个人会这么顺利吧。在没人淘汰的情况下，电机也盘好了三台，继续找下一台。队友进入镜像，应该是想和我们双管齐下，里外配合共修同一台电机。但要是忽然之间落荒而逃，那就代表两种情况，要么是发现了监管，要么就是被监管发现。溜溜啦，在队友的帮助下，我们又站了起来，去玩电机。医生倒地，让勘探员负责把电机补啊，我们负责救人。勘探员及时出现把我们救下，这个时候本来是想直接跑掉的，直到看到了镜像被绑椅子的医生，赶紧救人。时间刚刚好，两人合力压好最后一台电机，又有手电机。为了节省时间，我们先去大门等待信号。告辞告辞。最后有三人逃出你的胜利，再见。